接下来带您看看，每到了过年前，大家很期待的当然就是年终奖金哦。为什么同样是过年辛苦的劳工朋友，却是出现两样心情呢？之前不是说海运像是长荣平均40个月年终吗？让人家听了好羡慕。而今天消息传来说，高铁哦，今年的年终奖金呢只有1.8个月，员工怒到不行，杠上了高层哦。这个其实1.8个月的年终奖金，对一般的劳动者来说，这似乎是非常平常的事情，但是对高铁的员工来说却是非常罕见的。因为这23年来呢，其实高铁的年终奖金几乎呢每一次都是这个2个月以上的，这一次1.8个月是首次少于2个月哦。主要是因为高铁有出了什么状况呢？因为营收减少了，去年的营收比这个前一年年减了大概22.7%左右，那么年减的状况呢也创下了历史的一个新低数字，所以年终每个人才会减少发放，变成1.8个月，那么23年来首度缩水。但是营收下降就一定要砍年终奖金吗？我们来带您看看其他的一个单位，像是北捷哦，北捷去年也是亏损的状态，亏损的金额来到了40亿元，但是北捷的员工他年终还是上看4.4个月，也难怪高铁的员工会这么不开心了。那另外其他公司来看一下，一些像科技大厂的一些公司，像是和硕啦，一共砸了1.4亿，每个人可以领到1.5万的红包，线上还可以抽电动汽车哦。像是一些电脑科技大厂，其实今年的年终哦，其实都很不错。那宏基的话，主要这个员工可以总共领到年薪14个月。那华硕呢，每个人可以领到2到3个月的奖金，而鸿海科技集团平均可以领到1年的薪水，每个员工平均下来可以最高领到20个月。高铁公司19号宣布年终奖金发放1.8个月，这也是23年来首度缩水。以往都是基本2个月年终，今年因为疫情影响，营收创新低，公司砍年终，也让员工不满，联署发声。大大的联署书写着拒绝克扣年终奖金，员工透过工会申诉捍卫自身权益，列出3点要求：高铁公司补足金额，确立年终至少2个月，实际发放金额应该要先跟工会协商。蛮多员工就是对于这样的年终还蛮失望加生气，因为以往像之前高铁就是财务那个有低的时候，那时候也是都是2个月，从来没有低于2个月。工会强调，尽管2015年高铁公司一度面临破产危机，也都没有减少年终。去年同样有疫情，还能给足2个月，还加码12000奖金，今年却减少0.2个月，让第一线员工不能接受。高铁公司回应，对于工会诉求已了解，正持续沟通中。但反观科技业的年终，人人称羡。我们今年加5台好不好？受到疫情影响，各大企业纷纷取消尾牙，但年终却没少。代工大厂和硕超过8000名员工，每人能领1.5万元现金红包，还有线上抽电动汽车，共砸1.4亿元。PC 大厂华硕也线上抽手机，加发近15亿的红利，每人可多领2到3个月年终奖金。宏基也有14个月年薪。代工龙头鸿海除了固定年终2个月，奖金分红破100万，员工平均一年可领14到20个月年薪。尽管科技业没办实体尾牙，抽奖跟年终金额一公布，都还是让人好羡慕。三立新闻黄振宏。